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只能演少女，不适合演妇女。我的山与海背后，谭松韵转型困局的多维拆解。3月18日，电视剧《我的山与海》播出至第24集，伴随剧情推进，这部作品的市场反馈却并未迎来预期中的后程发力。根据猫眼专业版数据显示，该剧单日有效播放量已连续7日下滑，呈现出明显的疲软态势。在当下竞争激烈的剧集市场环境中，这样的走势几乎等同于提前宣告平庸。作为剧集的绝对核心，主演谭松韵的表现自然成为讨论焦点。围绕她的讨论，不再只是简单的演技好不好，而逐渐升级为一个更复杂的问题：她还能不能完成从少女演员到成熟女性演员的转型？这一问题在我的山与海中被放大、被反复验证，甚至在某种程度上被固化。从市场反馈来看，我的山与海的困境首先体现在流量转化失败上。谭松韵并非没有号召力，过去几年，她凭借多部都市爱情剧、青春题材作品积累了稳定的观众基础。但问题在于，这种观众基础具有明显的类型，依赖观众认可的是她在某一类型中的舒适区表现，而非她作为演员的全面可能性。换句话说，观众喜欢的是少女感的谭松韵，而不是所有形态的谭松韵。当我的山与海试图将它放入年代创业叙事中，观众的观看预期与演员的角色呈现之间出现了明显错位。这种错位直接导致核心粉丝之外的观众观望甚至流失，泛粉缺乏追剧动力，数据增长失去支撑。业内制片人李明化明在接受采访时曾指出，流量演员最怕的不是没流量，而是流量带不动内容。一旦观众不再为人设买单，数据会掉得很快。显然我的山与海正落入这一困境。有意思的是，在不少专业剧评人看来，谭松韵的表演能力本身并没有明显短板。影视评论人周周分析认为，谭松韵属于典型的安全型演员，她的表演稳定自然，很少出现灾难性失误。但问题在于，她缺乏突破性表达，一旦角色本身不够立体，她也很难完成2次创造。换句话说，她擅长放大已有角色，却不擅长重塑角色。而我的山与海的问题恰恰在于剧本层面，人物动机单薄，情节推进依赖狗血冲突，女性成长线缺乏真实质感。在这样的容器中，再稳定的表演也难以产生质变。正如业内常说的一句话，演员能救戏，但救不了烂结构。真正棘手的问题其实是年龄。35岁的谭松韵正站在一个对女演员极其敏感的节点上。这个年龄在现实世界里或许刚刚成熟，但在影视行业却常常意味着类型转折期。观众的潜意识规则很简单，甚至有点残酷。少女角色希望更年轻，成熟女性希望更有阅历感。而谭松韵的问题在于，她卡在中间。她的外形仍然偏向年轻，甚至带有明显的幼态特征，这在过去是优势，但现在开始产生反作用。观众会产生一种违和感，她看起来太年轻，不像经历过复杂人生的人物。这并非演技问题，而是视觉叙事的天然限制。谭松韵的标志性特征，圆润的面部线条与婴儿肥感，曾是她区别于同类型演员的重要标签。但在我的山与海中，这一特征开始暴露出局限性。化妆指导张艺化明在行业论坛中提到，演员的脸型决定了他的角色上限。幼态脸在演少女时是加分项，但在表现权力、压迫、复杂情绪时，
会天然削弱气场。双引号，剧中可以明显看到制作团队的挣扎。商业场景尝试成熟妆容，日常场景回归少女感。这种反复切换不仅削弱了角色统一性，也让观众产生割裂感。甚至有观众调侃，他是不是一结束谈生意就立刻去补了个青春滤镜？双引号，听起来像玩笑，但本质上是观众对叙事不连贯的直观反应。我的山与海选择了一条很典型的商业路径，牺牲部分真实感，换取视觉上的好看。问题在于，这种策略在当下观众环境中已经不再绝对有效。近年来，观众审美发生明显变化，更接受去滤镜化，更认可真实年龄感，更看重人物可信度。也就是说，好看不再是唯一标准，像不像开始变得更重要。当剧集仍停留在视觉优先的逻辑时，就容易与观众产生审美断层。多位业内人士给出的判断 surprisingly 一致。谭松韵的问题不在于她不能演成熟角色，而在于她还没有真正放下少女包袱。导演陈安在访谈中直言，转型不是靠换妆容完成的，而是靠生活质感。演员要敢于让自己变不好看。双引号，这句话听起来简单，但对流量演员来说几乎是挑战底线。因为素颜意味着风险，去滤镜意味着失去安全区，真实意味着不可控。但也正是在这种不舒服里，才可能诞生新的表演空间。在社交平台上，关于谭松韵的讨论呈现出两极分化趋势：质疑派还是适合校园剧，别硬演成熟角色。双引号，看着不像创业女性，更像刚毕业。双引号，剧情不行，人设也撑不住。双引号，理解派，她演技没问题，是剧本拖后腿。双引号，其实她挺努力在突破，但方向不对。双引号，希望她接点更真实的角色。双引号，支持派，她状态还是很好，演什么都舒服。双引号，慢慢来，总会转型成功。双引号，值得注意的是，即便是批评声中，也很少出现对他能力的否定，更多是对选择的不满。这说明他仍然拥有观众基础，只是需要重新建立信任。结语：被流量困住的人。我的山与海某种意义上像一面镜子，把谭松韵当前阶段的所有问题都照得很清楚。类型依赖，形象固化，转型犹豫。最讽刺的是，曾经帮助他成功的一切，如今正在成为限制他的边界。流量给了他位置，也同时给了他枷锁。真正的转型，从来不是换个角色，而是换一套表达世界的方式。这条路不会舒服，也不会讨好所有人，但如果不走，他很可能会一直停在原地，被观众温柔的喜欢，然后慢慢的遗忘。娱乐圈从不缺少女脸，但始终缺少能让人相信岁月的演员。至于谭松韵会不会成为后者，目前还看不出来。只是时间这东西，一向不怎么讲情面。